兔魔王的肥宅生活。大家好，我是兔兔魔王。今天要介绍的是森林家族配件系列，这张巧克力小铺是森林家族系列里面的商品之一。然后那时候我看到的时候就觉得哇，应该可以给我的粘土人玩，所以我就选择它。然后呢，它是一个就是卖西点的小铺，可以看到它有一个甜点柜、沙发，还有长桌以及甜点盘和甜点。首先你只需要打开它，哇，里面超多东西的，一打开满满的，我们把它拿出来哦。我们盒子打开之后会看到有甜点、沙发、桌子、刀叉、甜点柜、巧克力、杯盘以及巧克力的橱窗。首先我想要来拆沙发，这样一个漂亮的沙发。再来是甜点柜哦，甜点柜。再来是桌子，这个桌子的木纹有一点微妙，感觉这边有一小块不知道是什么的磨损，不过还行啦，毕竟他这次附了这么多东西哦。好，再来是盘子，它有点像是组装模型那样哦，可是呢，轻松的就可以把盘子拿下来。再来是巧克力哦，有一些人比较讲求完美，你可以用模型用剪刀把这边剪好。再来是单条的巧克力，玫瑰造型的巧克力哦，蛮漂亮的哎。刀叉，橱窗的玻璃，它是那个台子，像这样放进去。我们把台子先放进去好了。OK， 放进去了。还有最后的马卡龙，马卡龙其实有点像药丸耶，这样看起来蛮像的哈。放在底下。我先把巧克力排好之后，我再放进去，会比较顺手的感觉。那马卡龙做的蛮精细的哦，仔细看一下，它还有一些小花纹，不过真的很像药丸就是了。装好之后，我们放进去哦。OK， 完成了，漂亮的橱柜。当然，我买这套的用意就是为了要让我的粘土人可以进行快乐的下午茶。于是呢，我把它交给我们的咪咕，这张快乐茶会伙伴。今天做东的是咪咕，然后呢，今天邀请到了爱丽丝来进行茶会，然后后面再帮忙的是雷姆女仆。哇，好漂亮哦！一个美好的悠闲冬季的下午茶时光。以上就是今天森林家族巧克力小铺甜点系列的开箱影片。如果你还喜欢今天的影片，欢迎你订阅、按赞，或是分享给其他的朋友。加入我，成了子民，让我们一起征服世界喽！拜拜。